版的部落金曲《小牧童》结合嘻哈流行舞步，台上每位舞者展现精湛舞技，但其实几个月前他们都还是舞蹈素人，经过专业老师130小时的训练，现在都已经能勇敢站上舞台，大方展现自我。跳得很好啊，不错，年轻人有意表现自己非常好啊。就是我其实蛮享受就是舞台上的感觉，就算台下有专业老师，我觉得这对我来说就是舞台就是一个让我能放松的就是地方。台东年度舞蹈盛事宝岛摇摆日15号在台东铁花新聚落登场，吸引数十个团队报名较劲，其中带来开场舞马的是一群透过原住民流行乐舞表演人才培训计划培育出来的舞者，精彩的表演是博得满堂彩。就是我想要再继续学更多不同的东西，我想要尝试不同的东西，就是还有肢体开发课程啊，然后戏剧课程，然后还有舞蹈课程。其实我们不只是推荐，我们也把原住民或是未来规划把其他族群的文化带到街舞流行这里去，这里来是希望可以让更多年轻人知道台湾的文化很棒这样子。结合流行与传统乐舞元素，主办单位表示期盼借由宝岛摇摆日刺激原住民艺术工作者创作的动力，同时带动在地产业发展。而获得这次冠亚军的选手，除了能直接拿到国际舞蹈比赛 OBS 的门票，还有机会成为歌手 Maska 的师弟师妹，希望借此鼓励青年勇敢追梦。原视新闻直播台中市采访报道。